邢军，我国著名的陶瓷、青铜器评鉴专家，艺术品高级经纪人，艺术品评估鉴定师，现任德宏国际首席专家。大家好，欢迎收看鉴宝讲坛。今天我与大家分享的藏品是龙泉窑北宋的一件作品啊。龙泉窑是宋代著名的这个瓷窑之一，它创烧于这个5代啊，继承了这个越窑的这个传统，烧造青瓷啊。龙泉窑在这个中国历史上啊，制瓷是最长的一个窑系相对在我们中国的这个制瓷史上也是非常有影响力的一个窑口啊。龙泉窑到北宋时期，它可以说是达到了它这个顶峰的时期啊，从这个釉面啊以及它这个工艺上都相对都是成熟化的啊。相对在这个龙泉窑北宋时期它胎土也有一定的就是变化啊，也有它的特征啊。早期龙泉窑这个胎土它是白中泛这个略泛一点点灰，可以这么说啊，看起来稍微胎土能白一些。但是到这个北宋时期，它这个胎土泛灰啊，泛灰的灰能重一些了，这就看，也就是白色跟灰色可以说是达成一个正的比例相对从这个圈足下也就增添了有一种叫橘红色的窑红，这就是北宋时期典型的龙泉窑的作品啊。相对在这个时期它这个胎土也有一定的变化，因为它这个烧制已经就是成熟化，对胎土这个要求也就提高了。相对咱们在这篇作品上也能看到，它这个胎土比较紧致化一些啊。另外一个大的发展就是它的这个从这个纹饰中的一个发展北宋之前可以说龙泉窑没有纹饰上的这些要求到了它这个烧造成熟之后它就增加了这个纹饰像今天给大家带来这件藏品它也就有了纹饰第一咱们可以看它这是花口第二，从盘心也可以看到它这是刻花虽然是浅刻花，但是刻花也就在添加了这个塑造的工艺，也就能体现到这个龙泉窑到北宋时期，它工艺已经达到了这个可以说是成熟化，非常成熟化了它这个地方它都相对的也都有印花刻花上一期我也讲过，这个龙泉窑时间长造就了这个收藏者对这个鉴定有一定的难度第一，对这个断代不容易去断代；第二，它这个釉面釉色以及这个纹饰今天我给大家可能说重点去讲一下每一个时期都有它一个特征，也就是相对的一件器物上它的名片也就是它的根源大家必须在脑海，只要是喜欢高古瓷，更说是对这个喜欢龙泉窑的这个瓷器的这个藏友，就得必须注意，因为它的时间长，它这个前后期从它的这个器型上的变换必须在脑子里边有一个成熟的概念第一，咱们必须知道，一看到器物必须知道这是什么时期的什么时期有什么特点在这件器物之上是否能找得到，是否吻合，这样的情况下才能准确的断代，也能愉快的去收藏花口四面佛托盘，
口径15.6厘米，底径9厘米，高12.2厘米。龙泉窑是中国历史上的一个名窑，因其主要产区在龙泉市而得名。它开创于三国两晋，结束于清代，生产瓷器的历史长达1600多年，是中国制瓷历史上最长的一个瓷窑系。花口四面佛托盘为古代祭祀之用，器形规整大气。同时，在这件器物上选用刻、划、印、塑手法，更能彰显此藏品在北宋当朝时的身份地位。相对希望电视机前的藏友也在认真的去学习一下今天我在对这个北宋时期的这个龙泉窑这个作品给大家在这上面的知识上稍微普及一下第一，它这个北宋时期的这个纹饰它选用了这个是刻画这个手法以这个波浪纹以及这个云纹和蕉叶纹等图案构成它这个构图可以说是比较简洁手法比较生动再有一点，也就是我刚说的它这个圈足下面咱们可以看到它的胎土的一些变化是白中泛灰圈足必须有这个橘红色的这个窑红然后胎土紧致器形相对规整它这个刻的这个手法刻的这个手法比较自然所以在每一件藏品藏友们都要去知道尤其是龙泉窑的这个藏品，大家都要知道它在每一时期的一种变化你要知道它的根源它在这个时间段它有什么变化，它在纹饰上增加了什么它在这个工艺上又在添加了什么，或者是去掉了什么，大家都得知道，先得寻根，再能说是看这件器物是否符合哪一个年代这样的一个过程相对今天带来的这一件藏品也就是当时可以这么讲是为宫廷烧制第一，他选用的他这件作品可以说是用来祭祀的再一个，通过纹饰上，在当代的当时的这个北宋这个时期，可以说是一般的人享用不了的一件器物大家可以看一下再一个，也就是我给大家所讲的，要去看它的开片每一件东西只要是高古瓷，必须看它的开片看它的纹理从放大镜下可以看到它的开片也是相对比较自然的把镜头稍微拉近一点，对比较自然的看看大家都能清楚的看到它这个开片自然，而且是就像我上期讲的，它没有这个锐利的那种边缘，基本上开片都是顿挫的这就是更能体现到这件东西它是一件老东西龙泉窑从它的创烧到北宋这段时间早期可以说是它这个一些作品只是追求了这个釉面以及这个器型的这个要求很少看到有纹饰的这个作品。到北宋能出这样的作品，也就是这个龙泉窑的一大进步相对
这件器物啊，可以说是在北宋时期这个享用的这个主人，可以说是也不是一般的这个主人啊。今天通过这个节目啊，能给藏友们展示啊，也实属是难得啊。在我们相对这个传世当中，可能见到啊这种器物已经非常难得啊。有喜欢的这个藏友，可以对这件藏品啊做研究啊。好了，谢谢大家。